Hello， 有民众打电话来问，关于乳癌或者是卵巢癌的病人，到底能不能吃海鲜呢？主要是因为呢，网络有在传言哦，就是吃海鲜呢，对于我们的癌症病人来说呢，可能会有毒，而且呢，会影响他的伤口愈合，所以造成非常多的癌症病人是不太敢吃海鲜的。那这个说法呢，其实目前是没有科学根据，而且也没有临床的佐证，证明说海鲜是有毒或者是会抑制我们的伤口的愈合的，所以不用忌口，可以吃是没有问题的哦，适量的吃哦。因为海鲜呢，如果是以同样的跟肉来比较的话，比如说红肉跟这种海鲜类的东西来比较的话呢，一样的分量哦，如果是像虾子、蛤蜊之类的，它大概吃到一碗，可以吃到一碗这样的分量，大概跟我们的半碗的肉类是一样的，所以就代表说我们吃海鲜的时候感觉起来是比较丰富、比较 rich 的哈。而且它不只是补充优质的氨基酸，它也有很多的矿物质，还有微量元素，像是我们的钙啊、磷啊、铁啊，还有硒，还有我们跟我们的伤口愈合，还有促进我们的食欲、增加我们的味觉的这个锌，的含量都非常的不错，所以呢，海鲜其实是可以提供我们的癌友很全面的这个营养素。如果说真的有些人会担心海鲜的问题，不吃带壳的海鲜呢，我其实还是会建议呢，尽量不要舍弃深海鱼，像是鲑鱼、鳕鱼或是秋刀这类青鱼这类深海鱼类，因为它本身的鱼油呢，很有丰富的 Omega 3的这种脂肪酸，那对于我们的癌友来说，可以抑制癌细胞的增生，而且可以增加他们的免疫力。所以如果真的不吃带壳海鲜，吃深海鱼没问题。为什么有些人会觉得可是我吃海鲜真的就是身体会痒啊，会不舒服啊？那这主要原因可能是因为你买到的海鲜呢不够新鲜，里面已经有产生一些组织胺的成分，那这些组织胺呢并不会因为你高温烹调过它就消失哦，反而是你在挑选、在购买的时候，还有你在购买的时候就要挑选比较新鲜的来源。回家以后呢，在冰箱里面储存也不能储存过久，大概一天两天之内就要把它吃掉哦。那选购的原则像是鱼或者是虾这类的海鲜，我会建议可以挑选急速冷冻的这种处理方式的海鲜哦，其实也是比较安全的。那或者是如果你是去菜市场挑选，尽量可以挑选这个鱼肉，肉身压起来是有点弹性的，然后呢整条鱼呢是不会这样好像拿起来不会有垂坠感，而是它本身是硬挺挺的，这一种的鱼是比较好的。那蛤蜊的部分呢，带壳的这种海鲜你们可以敲敲看，如果有叩叩叩这种比较清脆的声音呢，就是代表它比较新鲜，或者是你触摸它，它马上会合起来的这种蛤蜊呢，也是属于比较新鲜的蛤蜊。那虾子呢，就注意一下它的虾头不要是分离的啊，然后它的一样按按看，它的肉质是有点弹性的，这样的虾子呢是比较适合挑选的一个虾子。或者是有些海鲜，就是你可以看一下它的眼睛的部分是不是比较明亮的啊，不要是那种雾雾的。好，这都是一些挑选的原则，最重要就是要挑选新鲜啦，然后尽快的把它烹调、烹煮，然后来摄取。当然啦，如果你听了刚刚营养师讲了这么多海鲜的好处，还有挑选的原则，你仍然觉得吃起来不是很平安，然后有点担心哦，我觉得心情的愉快也是很重要的哈。我们吃东西的时候，如果你还是担心，请务必要记得在其他的蛋白质来源，比如说像是豆类啊、黄豆、豆浆之类的，或者是其他的鸡肉啊、红肉类的东西的蛋白质，还是要摄取足够，不然呢，很容易造成我们的热量、蛋白质不足，造成营养不良，影响我们的后续的治疗或者是身体的生活品质哦。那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边，拜拜喽。